你要这样加。你确定加2.5克吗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庞。大家好，我是六。今天呢又找小六来给我拍这个影片了。哎，那下个礼拜就是圣诞节了，圣诞节要干什么呢？耶，圣诞糕。所以我们今天决定来自己做这一次的圣诞节蛋糕，因为我们是新手，所以新手最容易犯的错误就是我们工具都会买很多，对，都没有做过蛋糕，对，我们是第一次做这个蛋糕，所以我们这次先准备了这些东西，这是我们是去买的工具，太多了，这样子也太专业了吧，而且还是 K66 哎。好，那我们今天要来做什么呢？我们今天来做这个是魔兽食谱里面的这个。库拉格的肉泥水果蛋糕，它是魔兽世界里面啊，圣诞节的时候，我记得好像都会固定送的一个食物的一个道具。所以我们不止在游戏里面可以看到这个，是不是我们可以吃到这蛋糕了？那因为这个是英文的，所以我特别准备了一个英文翻译好的中文版。那请你一阵害怕，我一阵想跟你说，小庞，我想我们今天就到这边结束的道具就到一段落了，然后可以看到的是中文的影片。大概一些步骤跟用量，然后先稍微先看过，也是我们家照书做的。那这本书呢，就怕弄脏，所以把它放旁边就好了。它就是美观，通常用。可是这个我就放，我没记得放哪个，通常放哪。你说如果叶佩，我们家做一个书架，放在这边。好，3秒都要 tick 一次。好，那我们就马上就开始做吧。那这个肉米蛋糕呢，其实它做法蛮简单的。但是我们材料怎么那么多啊？它就是把所有的材料都混在一起。而且有一些很难理解的东西，什么泡打粉。泡打粉是拿来发黑用的，拿来比较松松松松。那是叫小苏打。应该也是的。我觉得这些东西看起来好化学哦。让我们来照的步骤一个一个来。好，第一个步骤是烤箱预热，预热完毕了。好，那我们再挑第二个步骤，来个干煎大碗。我们先把奶油、砂糖要照他们的分量。奶油要一条或二分之一，大概113克。你们这个大概3分之一就少一点，不要太多。你比说不要做那么大嘛，对不对？嗯，1/3就是这样子的。再少一点，再少一点。好一点。Too much。OK。其实我们明明就有秤啊。所以我们要做多少？113。103可以。那就先进去。我们要做那么多嘛？然后再来还有什么呢？砂糖要多少？我们要一次全加呢？你没有按照它的步骤来吗？我正在按照它的步骤。好，那你用步骤如何多少？砂糖啊！你把砂糖还给我。哎，有点要多，要收起来了。多少？砂糖要134克。姜。不用那么多哦，你有想要吃很甜吗？因为它这是肉蛋糕，它其实有一点肉味，所以它这个稍微用甜味把肉味盖过去，所以还是要甜一点。所以我觉得照它的分量表130克，是，大概半杯我觉得，七八，一整杯，好 ，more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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可以的，哇，来来来来来来，肯定110，太多了啦，108了啦，贵的，108了，105。138，这样可以吧？那多少？可以加一样。橘子皮。我们可以挑这个点洗，以后应该就把皮给剥下来，用切的哦。哎，它要削哎，你要怎么削哦？剥这个。这个没问题吗？啊，好香哦。那应该是要直接下进去，没有，剩下里面都。有人在偷吃橘子。开始打了。好，哎，要不打了？可是我们还有很多东西没加哎。要先加一个蛋，先加一个蛋打闹钟。好，发。欸、我跟你讲哦，那个我这一个搅拌机啊，我发现它里面有个那个保证卡，然后民国79，哇，这么久了，可以用哎，等一下，我觉得这个东西看起来不像可以打的样子啊，我们现在把这东西放进去，它会喷出来吧？等一下，要打这个，它不是要先打蛋吗？打到均匀并松发，哎、欸，真的哎，要把这东西打到松发，真的假的？可是我觉得这样打会死掉，我们那个铲子先用压的吧，压。因为这个奶油没有融化，所以。那我先处理一下牛奶部分，因为它这个牛奶它脱脂牛奶，它不是牛奶，它是奶清，所以呢，因为我现在没有那些东西，所以我们要自己弄，就是用牛奶加速。把它分离，是不是？来，这好搞干哦，反正坐着吃就好了。它喂牛奶其实是要，奶油其实是要加热。你说这个，它都没有写，对不对？不会，因为这样怎么可能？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大家都知道它加热，这我们不知道。那我先来处理。现在做事情，你正在做蛋糕哎，我现在很像一个魔女啊。还有指甲。哇，原来是包。还喝一口。可以，我就可以加蛋，可以打。哎，那么说
我已经不在乎了。好神秘哦，我觉得我好像可以打。真的耶，对，加一试看，你自己玩。好，谢谢。要在哪里吗？加号位置。我没有玩过这个耶，我们先从最低速开始。欸，他会喷，不要拿起来就不会喷了，要拉慢一点。我一直在里面，对不对？碰到笔的时候。敲你不能敢敲你，它是回回环啊！凝固了耶，那我怎么把它凝固的部分弄出来？要滤掉吗？哇，好神奇哦！哇，这就是化学小教室哎！我们没有奶青，可以自己做，好酷哦！看，你看，你看，没有，它有疯狂，疯狂，疯狂！然后加了蛋打了之后，它就变这样了。一个还在加一颗蛋，一个在加哦。它果更多了，是不是绿色？等下把这个倒进来。我来用哪里把它倒进来？我要剥开吗？就剥一下吧。我就觉得这个塞子好像孔隙真的很大，然后大到好像塞不出什么东西，你觉得吗？对。而且我不加太多，现在变得好稀哦。太肥了哦，我拉面粉没加。哦，对。你是不是忘记什么了？笑死你！你现在觉得它水很正常，因为我们还有很多面加。但这个应该可以用打。好，那我们要来加绞肉苏打泡打的盐。耶，yeah ，绞肉。绞肉的分量是200克。230。好，再来小苏打，1/2茶匙。如果加太多的话，就它砰起来，就是你这个是魔法的化学蛋糕。然后这个，那个什么？泡打粉。泡打粉加多少？6克。10。好。要。再来是面粉，盐先，盐2.5，那我们就要弄2克。我们一直在自己改分量哎，听说蛋糕。你要这样子加？没有，你要碰到点这里，你要放这里。的话，等下掉地上边吧。我们动作做一下就好了。你确定加2.5克吗？应该差不多吧。我觉得好不可靠哦。加面粉。你把它加多少？面粉要蛮多，加370克。他们写那个，我记得有转换分量，3杯。3杯。啊，太多了。1杯。你先倒大吧，等下再边过3边倒进去。不要满哦，不要太满了。哈哈哈哈哈，那刚刚太多了。好，第3杯。再来。还有什么？他说一次一杯，一次一杯的量慢慢加进去。一次一杯。他加到什么时候？我也想知道。现在就是一直把它加进去，加到然后再搅，搅完再加，把3杯都加完，再想加一个东西。好，然后全部搅完之后就可以好像是。又变得看起来像面团的感觉了。等一下，会不会不够凝固啊？它现在有点熊，就是要把还是把剩下面粉。不是，我没说它凝固了，它烤过干，然后就变成面包的感觉了。我怕这个面团有点太湿。不会，我觉得蛮像一回事的。真的吗？嗯，好吧，相信你。将近一集。将近一集。啊，不对，在那个将近一集，要拍完这个才第一集。对。然后要把一些姜加进去，这样子只有。就洗好的时间。嗯。黑醋栗果干1杯，因为没有果干嘛，所以我还是黑醋栗泥。果泥，就买得到，我觉得你蛮厉害的。我们要1杯这个，你那个太大把了，很硬料哎，到了哦，哦，变黑色了，有点恐怖的这个颜色。我们加到这样1杯真的没问题，没问题，还是有它有一点失败。我觉得问题是没有，就是我们就做太多了。你看看，就好像可以直接，可以吗？我觉得不太行。面糊准备，扑下去哦。原本因为有动的关系，所以可能做太多；现在因为没有动的关系，所以可能反而还不太够。真的耶，因为动这边占掉一些容量。是不是不要倒满了？等一下，它是不是捧起来？好像忘记快捧起来这件事了。啊，那不要倒满。反正都倒完了，全部倒完了。我们就让它捧的超大。好，然后。太阳多热多少时间？没洗，没洗。这是不是一个尝试？所以他不洗。真假？这才是尝试，好不好？刚刚就是尝试啊，不要弄了。看英文版。死，他真的没有写要多少温度呢？怎么办？我们真的烤得出蛋糕吗？手机 Google。算了啦，随便啦。我们看一下，因为175度，感觉就在175度啊，所以就是175度。175度，烤半个小时。看看烤不够，我们再继续烤。好，进房间。确定没有少掉什么东西哦？没有，
那张纸上面什么都没说。好了，那我们就进去喽。他连温度都没有告诉你耶。啊，来再来，其实在这里吧，180在下面一点点，然后烤半个小时，180算。好，那现在就等它烤半个小时。好，那现在它烤好嘞。对，要拿出来。拿出来。好紧张哦，请问它有什么？我觉得有啦，可是形状有点。好像会碎的。没有，我觉得我们那个就是爆爆打，我们加太多了，它就会崩太大。真的哦。它制造裂开了。有种新年快乐的感觉。它好像没有熟，中间还是它是水水的。中间泡泡。怎么办？再烤一下，我们那个东西来试一下看看哦。可以。哎，这不行，这不行。那好，我们再给它来个180度，然后30分钟。那我们再等半个小时吧。好的，虽然还没有再烤30分钟，不过我觉得它已经好了。我刚才拿出来看的时候，我发现它已经碰到上面加热管，它已经烧焦了。对，姜姜。不行。不行吗？微妙的不行。把它压下去一点好不好用？可以，可以再放吗？好吧，挖一个洞，然后。看我们就手抓快一点，不要痛。好的，很遗憾，它还是要再烤过。那我们再给它烤个20分钟好了。好，经过第三次的加持。我觉得其实我们当初只设了1小时就好。我觉得我也不想要管它到底有没有好，反正不好也能吃啦。它表面上看起来是 OK 的，只是有点焦。它飘出了一股有点焦香焦香的味道。哎，有比较凝固喽。对，我觉得应该可以。所以我们先把它放在旁边静置个10分钟，然后再给它脱模。那我们先把它放在后面好了。OK。好，大概10分钟了吧？我觉得我们现在就把它拿来脱模，就是把它从那个锅子拿出来。锵锵锵锵锵锵。我好像是个王者。感觉还行啊，这个形状还可以啦。只是它从紫色变咖啡色，这个中间一定发生了什么误会？图片是咖啡色啊。好，然后我们再给它这个，它再给它放个完全冷却，所以大概还再放半个小时左右。那我们半个小时之后再来给它装饰它。好。好了，那我们来做最后的装饰吧。好。差不多已经放凉了，我不想再等了。微温。硬邦邦。好，那我们首先需要糖霜放在上面，所以我们要糖粉，糖粉一杯，然后要过筛，摸摸不到，摸不到，摸不到 ，OK。我加一杯的 ，OK。过筛，再来橘子，橘子再来一个，香草心，香草来滴，这个几滴就可以了，一滴滴，三滴了。太多了，10滴。然后又突然有爆量，你有发现？哇，这味道好恐怖，直接吃的那种。很化学。对，而且舌头会痛。因为太浓缩了啦。这个看那个，要啥吃？请问你要哪一个？关 ，health or 关关。那个要啥吃？你说好了的意思是？那上面是写的吗？对，一定要好。好，要搅拌它吗？然后。然后你还会加进来油。对，我刚想说，这个粉的量好像不太对。加到感觉是流动的就好，一点点。那意思对不对？不要加太多，适量，再来一点，不太多。三，住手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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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住手！我再加一点糖粉，让它变稠一点。走，最后一个动作大了，是不是？你看我的时候，动作大就出去了。好，你想讲什么啦？我同学马上听得懂。大家有可能开这个玩笑吗？然后最后就是把它淋上去。你先淋吗？对。Are you serious? Yes.Maybe yes, maybe not. Yes or no? Yes. 好，那你很漂亮哦。今天好不好？镜头在看哦。因为它上面是平的，所以它不会流下来，所以有点微妙，你知道吗？可是它就是让它有点汹汹、垂垂的流下来的那种感觉。对啊，可是因为它上面是全平的，所以可能流，它只是变像这样子。会流流流流流流。它到外面特别。哦，真的越来越万圣节了哦。圣诞哦。好啦，颜色可以圣诞。Santa Claus 在生气了。
爱的，其实就留下来的感觉。还行，然后再做最后的装饰，把樱桃就是装饰上面做一点点缀就好。那樱桃呢，没有那种小朋友吃蛋糕都最喜欢吃的那种糖渍樱桃，这个它只有卖大包装，所以我们做不到很快。这怎么开的？你也不行啊。对啊，这开大，我手都没打开啊。哎，我很想把它直接摔坏，你知道吗？你太没爱心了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来来，装饰这个。没有，这就不是你开的。不觉得不好看，因为怕这一根。啊，不然你把那根拔掉好了。耶，江江还 OK 啦，我觉得应该还 OK 吧。那这次这个蛋糕这样子就完成咯。想知道这个蛋糕的味道呢，就去小六的频道，我们会在那边一起试吃这个蛋糕。好，那今天这个影片就到这边咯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呢，那就影片下面帮我点个喜欢。想看更多影片呢，想要再看我做其他的蛋糕，那就订阅我的频道。好，我们就下次再见咯，拜拜。